好，看到这样的造型，悠游卡非常的夯。现在 iCash 2.0也不甘示弱，推出的是林香的叫声卡，只要一逼卡就能听到林香的声音。跳起应援舞，活力十足。这么甜美又火辣辣的林香，以后不只能相遇在球场，竟然还能带在身上。上班辛苦了，啾！一起加油吧！搭车或结账逼一下，有女神叫声的 iCash 卡太香了吧，听得我都酥麻。限量4000张的林香卡分成2款，粉色的有香香唇印，帮你上班加油打气；黑色的则是小恶魔声音。你做了什么坏事啊？代替月亮惩罚你！由林香亲自录制音效为乡民应援的卡，每款要价999元，限量开抢。而把偶像变成电子票证，还有悠游卡公司也新发行羚羊金牌连霸悠游卡，印有李阳跟王麒麟在巴黎奥运挥拍的帅气英姿跟签名，每组420元，采限时不限量。只要是有参与奥运或是有夺牌选手，我们都会接洽说，是不是有合作发卡的机会，然后让喜欢他的粉丝们能够珍藏他夺牌或是在场上帅气光荣的一瞬间。继3D 悠游卡之后 ，iCash 跟悠游卡不约而同主打明星牌，要冲一波销量，也要带给粉丝正能量。你好棒！记者黄志杰、刘之特别报道。